如你们所见，我家的马达它又被恋爱冲昏了头脑。1年2次的繁育期是我家马达和糯米关系最差的那几天。这是糯米今年的第2次，糯米还是跟往年一样，不管马达表现得多好，都要被拒绝。即使他们都在院子里面，前面村庄的公狗也会过来，当然就少不了糯米最爱的这只黑狗。有时候黑狗那个兄弟萨摩耶也会过来，不过因为有铁门，他们的爱情就这样被我挡住了。看得出来这个萨摩耶很不甘心，3步2回头的。这几天糯米的信号应该最强，很多公狗都会来我家门口留自己的味道。这个糯米的儿子思米，他也是趁这个机会多见识了一下外面的公狗。思米，大晚上的，我们村里一只公狗也被吸引过来了。虽然和马达没什么关系，但是他好像有点不开心了。看得出来，马达现在对糯米的追求已经很克制了，不像上半年那般疯狂。他都是趁糯米跟他孩子在玩耍的时候，他在后面想找机会搞事情。思米，思米 no， 思米用的力气太大了，把他妈都咬疼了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判断失误了。现在马达才是真正恋爱脑上头的时候。马达，过来过来，看他那个熊样子，他又想来楼上找我，他又离不开糯米。他差不多已经变成了糯米的影子了，走到哪里跟到哪里。马达，哎呀，打我干嘛？踢我一脚！你没办法找我干嘛？马达干嘛？马达，这里搞错了吧？这2天也是辛苦了思米，他承受了这个年纪不该有的压力。思米咬他。可能以前思米还挺崇拜马达的，现在对马达表示不屑，还咬他的狗腿子。思米现在也是在疯狂成长的阶段，但是他耳朵一直不利，所以我给他辅助了一下，不知道有没有用。之前马达立耳朵也特别晚，好像是6、7个月才立好，思米才4个月。最近他不光咬马达，他家里的东西什么都想咬，所以我给他准备了美味的磨牙棒。这款是小胖爪家的猪皮磨牙棒，主要是里面卷了一层猪皮，外面裹了一层鸡肉和鸭肉，闻着特别香，可以说是最近他们最爱的零食，特别适合像思米这样换牙期的狗子，还有那些爱拆家的狗子，给狗子消磨时间也不错。需要的朋友可以在我视频下方小黄车购买同款。马达过来，不能抢，你也有。糯米接住哈，对了，干脆接住哈，对了，躲得远远的，要啃上一阵子了。生怕被木把抢了。我看那2只鸡也想抢糯米的。马达现在应该忘记了恋爱的事情吧？糯米还是厉害啊，他好像把肉皮都已经咬软掉了。第一次看到了糯米吃东西不优雅的一面。哎，这个思米吃完了吗？不会藏起来了吧？也不知道这个辅助粒儿有没有用，但是他好像不太喜欢，没一会儿就被他自己拆掉了。看来马达还是挺执着的，刚吃完他又想起了他重要的事情。哦，我仔细看了一下，还是咬到了他的耳朵。这个马达太怂了，他的样子。糯米，你把他吓死了。你看糯米的孩子思米都看不下去了，他好像在跟马达说：“算了算了，咱们去玩吧。”思米对马达还是很温柔的。其实马达都属于被动恋爱脑，糯米有需求的时候，他才会有这样的想法。过了这几天，马达就会回归他平静的生活。差不多了，马达现在会独自来3楼看风景了，也会简单日常的陪糯米玩小蚂蚱。出去玩的时候又有小迷弟跟着他，前几天被糯米拒绝的场景，他好像完全忘记了。不过前几天在院子里，村里有只狗挑衅他，他一直记着，现在来报仇了。过来过来。